Hi, this is Boo。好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一个 idiom 惯用语呢，它是我们其实常听到，就是 take a rain check。OK，take a rain check。好，就是 take 一个下雨的 check 票。好，那为什么要这样叫？我们知道 take a rain check 通常是在跟别人有约的时候。譬如说，有一个男生，他可能昨天约我今天去看电影，那我本来说好，那今天我突然之间家里有事情，临时的，那我可能就打电话跟他讲说，Hey Tom, I couldn't make it. Suddenly, something came up. Well, with my family. So can I take a rain check? I'm really sorry. 就是跟他讲说，哎，我家里突然有事情，那我们可不可以改天？Take a rain check，就是我们可不可以改天？OK，那当然也可以比较口语，就是 I'm sorry suddenly came up, I couldn't make it. Rain check 你有时候可以不一定讲说 Can I take a rain check？你可以说 rain check 人家就懂你的意思了。改天，我们改天好不好？好，那为什么要用 rain check？就是雨票，就是雨，就是听起来好像很不直觉。那跟大家讲一下这个来源，来源是因为在国外的时候呢，很多人都会看户外的球赛。那户外的球赛有时候因为天气的影响，像 rain 下雨了的话呢，那就没有办法打了。没有办法打了的话呢，他们有这样子一个机制，就是你用原本的球赛的票，那等他们确定好了择日改期的球赛的时候，用原本的票一样不用钱就可以入场，所以就是 take a rain check。OK，所以有这样子的来由，你大概就知道为什么我们平常现代人跟人家说要改期的时候，也是说 take a rain check 是由这样子的一个由来的。好，明天呢是礼拜一，大家又要努力的上班早起啦。那希望大家今天晚上有愉快的一天。OK，have a good night's sleep. OK，go hit the sack quickly. 好，拜。